中小姐您好，很高兴你能成为男主大甩卖的首席体验师。怎么回事？有黑客入侵。你到底是谁？如果中二病继续困在游戏当中的话，游戏将会再度重启。15分钟内，我要带中二病回来。你现在进去只会和他一样。你到底是不是玩家？